为什么此时内塔尼亚胡要和特朗普通过电话，而里面的内容所有的西方媒体都一无所知。在看片之前，大家记得分享、赞好和订阅卓见名家，最紧要按这个钟仔，那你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影片。亲爱的各位，大家好，欢迎各位收看今天2024年8月15号星期四在全网播出的这条频道视频。之前我曾经在这里给大家讲过，在美国大选之前我曾经讲过的两场民战、一场暗战会显示出特别不同的效果。其中两场民战尤其凸显，一场暗战就是美国对中国的暗战呢。如果在两场民战能够得到舒缓的情况下，恐怕最近一段时间中国的压力会稍微轻一点。如果说两场民战美国尤其是民主党团队受到压力的话，那么一场暗战就会盛嚣尘上，就会从底下浮上水面。所以从现在开始，今天已经8月15号了，到11月5号，在90天不到的时间里面，两场民战尤其令人关注。其中一是中东局势，这今天我会重点给大家讲。第二呢是俄乌战争。俄乌战争前几天我的评论当中一路都在给大家进行分析挖掘和前瞻，尤其是最近泽连斯基突然挥军大举进犯俄罗斯境内，所谓的越境作战，其实一方面令所有的国家都感到瞠目结舌，另一方面呢也使泽连斯基他的雄心野心展露无遗，当然更对未来一段时间俄乌局势能不能在美国大选之前有所缓和，其实大家心里更增添了很多不确定的因素。那么这个中间呢，中国的角色既重要又敏感，说实在中国的角色还有点艰难。但今天我在这里中国的角色我就不再展开了，朋友们可以关注我的微信公号里面是心理比的秋，这个搜索我的名字就可以找到啊。我会用半个小时30分钟的时间详细来解析，在俄乌战争目前面临错综复杂的局面之下，中国的处境，中国未来可能或者应该有的谋略，以及中国未来在这一问题上解决问题的一些前景，朋友们可以关注我的微信公号。好，今天我们这个主要是来前瞻，主要是来这个分析两场民战当中的另外一场民战，就是中东战争。大家知道两个星期前，准确的说是15天之前，两周前的星期三，以色列在伊朗这个刺杀了或者暗杀了哈马斯的政治领袖哈尼亚，同时在这之前的一天呢，他又杀死了真主党的一个高级军事领袖。那么这两件事情到现在至少已经半个月过去了，伊朗也好，或者叙利亚或者真主党也好，他的整个的反扑反击，坦率地讲，在过去半个月时间里面，我们是只听楼梯响不见人下来，甚至前几天我的节目当中讲，包括美国上个星期发预警结果没有实现，这个星期一邦的一下美国又发预警说本周伊朗要展开袭击，今天此时此刻已经是我们这边时间的星期四了啊，美东时间已经是星期四的凌晨了，到目前为止至少还没发生。到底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那么今天就非常关键，今天在卡塔尔的首都多哈要举行一个多边的有关中东问题的一个秘密磋商，而且 里面主要出席的不是外交官员，而是谍报官员。大家可能记得以前在评论俄乌局势的时候，我跟大家讲要注意三条线，一条是军事线，战场上第一线打得好还是不好，另一条是外交线，所谓战场上得不到的，谈判桌上也得不到，对不对？这以前我们大家耳熟能详。第三条线，我提醒大家注意的就是谍报线，就是秘密情报线。秘密情报线又分几个，一个是获取情报啊，另外一个是搞颠覆，还有一个是情报官员之间的沟通。情报官员的沟通某种程度比外交官员的沟通更加有效，当然也更加秘密，当然也更加敏感，因为它是一把刺刀枪里面的最尖的尖刀那个部分。在俄乌战争的时候，美国现任的中央情报局局长 William Burns， 他在俄乌战争的时候也发挥了很大的作用，多次深入到基辅和泽连斯基交谈，甚至也会跟俄罗斯做秘密的接触。好，那么去年10月7号，这个中东新的一轮战争爆发之后， William Burns 啊也发挥了一定的作用，虽然到目前为止我们还看不到大的成果，但是这一次呢，在卡塔尔首都多哈要举行的多边的一个秘密谍报的一个会谈，是由美国中央情报局来主导的，今天在多哈举行。据我们目前所知，出席人员大概有这么几个，一个是中央情报局的局长威廉·布伦斯刚才说的，另外一个以色列的情报局的局长，就以色列摩萨德，另外一个呢是埃及，还有一个当然是东道主卡塔尔。卡塔尔大家知道这个国不大，但是非常重要，而且坦率地讲，哈马斯里面的一些主要领导人分成几个地方，有的是在加沙地区属于地下，有的是住在卡塔尔尤其多哈的五星级酒店里面啊。美国对此也心知肚明，哈马斯也心知肚明，以色列也心知肚明，所以呢
卡塔尔首都多哈往往成了一个多方斡旋、多方角力的一个中心。好，那么这次参加的有美国、有以色列、有埃及啊，当然也有东道主卡塔尔。那么唯独什么人没参加呢？哈马斯没有参加。哈马斯事先是知情的，而且哈马斯始终跟这个会议保持着联系。据说啊，会议前、会议后，东道主卡塔尔都会向哈马斯通报。那么哈马斯之所以拒绝，是他是受到邀请的，但拒绝出席呢，他就说他不愿意在战火当中，而且在完全胜利看不到希望的情况下，直接跟以色列坐在一起，这是他的冠冕堂皇的理由。而且哈马斯表示，他说他们希望美国总统拜登目前提出的六个星期的和平停火计划能够得到实施。哎，这个大家觉得很奇怪啊，现在美国总统拜登提出的为期六个星期的一个和平计划居然得到了哈马斯的支持，而且这次哈马斯居然还把这个拿来做一个理由来拒绝出席在多哈举行的几个主要国家谍报首脑的一个会晤。那么这个就很有意思了，因为大家知道这个美国是一路都支持以色列，最近一段时间无论是以色列在加沙地带的这些非人道主义的罪行，还是最近一段时间对几个哈马斯或者真主党政治人物和军事人物的刺杀，其实相当程度已经引起了美国的不满。而且美国呢，尤其是美国总统拜登几次要求内塔尼亚胡说你一定要停止非人道主义罪行，而且马上要实行和平谈判停火。这个和平谈判或者停火的具体的形式就是六个星期停火，那么在六个星期当中双方互相释放对方的人质，然后后面再实行长时间停火。这个决定呢，应该说是遭到了内塔尼亚胡的拒绝。原因非常简单，内塔尼亚胡在以色列内部是属于强硬派，而且他如果说这次停火的话，他就会遭到以色列内部比他更加强硬派的左右夹击，他马上就下台了。而且他一下台，有关内塔尼亚胡过去的贪污啊、腐败啊很多东西马上就会被送到法庭。所以内塔尼亚胡与其说是捍卫以色列的国家利益，还不如说是捍卫他自己的政治生命，乃至捍卫他自己的这个物理的生命。但是拜登的这个六个星期的这个计划呢，居然得到了哈马斯的同意，甚至哈马斯的支持。所以某种程度，人们大概也可以半开玩笑说，现在美国更多的已经站在哈马斯这边了。当然这个是我们的一种恶搞，但是从立场和方案上确实没有任何的差异。好，这后面还有诡谲。据我们得到的消息呢，在昨天，也就是今天在多哈召开的会议的前一天啊，内塔尼亚胡和特朗普通了电话。大家知道特朗普第一任期的时候还是非常的支持以色列的，而且非常的反对伊朗。特朗普从个人情绪上是非常不喜欢伊朗，那么他而且他对以色列的支持呢，已经突破了战后70多年美国在以色列问题的立场，包括迁都等等这些问题。所以内塔尼亚胡打电话给特朗普，现在西方媒体一无所知，有报道但是都没有说里面的内容到底是什么，内容没有一个媒体获得。与此同时呢，应该是前天在土耳其的安卡拉，埃尔多安接见了巴勒斯坦领导人阿巴斯。那么这里面就显示出，其实各个大国啊，其实都在中间运筹与帷幄之间，能不能决胜于千里之外，另当别论。当然，所有的大国里面最重要的，我个人认为或者之一还是中国。中国不久以前成功调停了巴勒斯坦和哈马斯这种矛盾，使他们在14个极端组织之间本来是互不相容，现在居然在北京达成了一个叫北京宣言。好，但这次这个事情应该说，至少我们了解，中国是没有参加，主要是美国方面中央情报局参加。但这个事儿与伊朗或者真主党即将展开的对以色列的进攻有没有直接关系呢？当然从深层结构上说是有间接关系的。所以现在中东西方这个外交圈里面都在流传的一个说法，说只要这次多哈的谈判，秘密谈判取得一点进展的话，大概率就有可能阻止伊朗和真主党对以色列的进攻。实情是不是如此，我是抱着一个相当怀疑的态度。而这里面还涉及到一点美国总统拜登的态度。当然这个伯恩斯他作为中央情报局的局长显然是拜登的人，那么伯恩斯去显然又是遵循了拜登的现总统拜登的立场。后面哈里斯的立场另当别论了啊，虽然都是民主党，但是哈里斯和拜登之间两个人有异有同，这以后我们在另外一个场合再展开评论。那么拜登的除了提出六个星期的一个和平停火计划以外呢，拜登还要求无论是外交线像布林肯，还是秘密情报线伯恩斯，其实伯恩斯更多的其实受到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的这个领导的，然后呢无论是外交线还是秘密线，都要求他们竭力的促成加沙的和平协议。拜登的想法是这样的，他说如果说一旦加沙协议能够签订成功，
那么相当程度也就能够阻止这次的伊朗和真主党对以色列的袭击。我估计啊，拜登的逻辑是这样的，就是伊朗跟以色列矛盾长期是结构性的，是难以解决，至少是难以调和的。但这一次的主要的导火线呢，一是去年10月7号的以色列和哈马斯之间的矛盾，二呢是最近以色列不断的，尤其最近几个月在斩杀伊朗的将军，在伊朗土地内斩杀哈马斯的领导人，包括真主党的领导人。那么这个相当程度又是凸显了以色列与伊朗之间的矛盾。所以如果说是能够签订一个加沙地带的一个和平协议的话的，那么相当程度无望解决所有的以色列和伊朗之间的结构性矛盾，但至少能够使伊朗的直接进攻以色列计划有所拖延或者有所推迟，这是拜登的逻辑。实际能不能做到，就要看伯恩斯今天在多哈和这个几个国家领导人的一个会谈了。那么这几个国家其实更准确的说是秘密情报机关了，摩萨德和中情局，包括和埃及之间达成一个什么协议，然后呢旁边卡塔尔立马，我估计这个会可能要开个两三天，立马会通报哈马斯。也就是说在以色列跟哈马斯之间通过今天的多哈的会谈，中情局、摩萨德和哈马斯之间通过卡塔尔的这会议，再加上有埃及的旁证，其实正在进行一个半公开的一个秘密的交往、秘密的沟通和秘密的交易。这档交易能不能做成，这档交易如果做不成，那么未来几天伊朗或者真主党进攻以色列不是没有可能。如果做成了，那情况可能就会向着拜登团队所希望的方向发展。那么现在比较诡谲的就是以色列了，以色列的总理这个内塔尼亚胡在后面，摩萨德的领导人在前面。但是呢昨天呢，这个内塔尼亚胡又专门和特朗普通了个电话。特朗普最近至少在目前是一介平民，无一官半职，至于11月5号以后能不能当选，目前可能性最多只有一半一半，只有 50%。 为什么此时内塔尼亚胡要和特朗普通过电话，而里面的内容所有的西方媒体都一无所知？那么既然这样的话，内塔尼亚胡会要求他的摩萨德的秘密情报的头在多哈今天诚心诚意的和美国和卡塔尔来这个哈马斯展开谈判吗？我觉得我对以色列的诚意是大表怀疑的。所以这是今天的一个事儿，所以大家可以高度关注，虽然有点琐碎，但是其实很多问题历史的脉络啊，其实都在细节当中。包括今天我一会儿要在今天的青年笔记里面重点谈到俄乌之间的最近无论是公开的还是秘密的一些交易，那么包括中国在里面可以发挥一些什么样的作用。其实我觉得至少在11月5号之前，这两场名战将相当程度的影响美国大选。那么我的观点还是非常明确，如果这两场名战要么彼此都有缓和，那最大的赢家就是哈里斯。如果说一个缓和一个激化，那哈里斯受到压力之余，也有可能要么在没有缓和的地方加大压力，以使他获得更多的竞选筹码，竞选筹码拿到了就获得更多的竞选选票。如果两者都不能缓和的话，届时哈里斯为了获得他的外交筹码，一定会在中国问题上动刀。而动刀的时候，他的目标不是要解决问题，而是要获得筹码，以至于在11月5号的时候的那一天获得更多的选票。所以对此呢，我们一方面要密切的关注俄乌，另一只眼睛要密切的关注中东，包括今天在多哈各个情报机关举行的秘密谈判。另外要把自己的事情做好，也要防范在我们的地区之内防患于未然。好，非常感谢各位的关注。鍾意名家分析，记得俾 like 同埋分享，支持同订阅卓见名家，最紧要揿埋呢个钟仔，咁就唔会错过我哋嘅新片。